因为现在夏天很热，哎，对，它是透气的，透气的，对，哎呦，穿的降三度，但你我看到你我就喘不过气，这样你要弄，不要屁，那我给你我的LINE六折这样，达到87折，变相打，请问一下，你曾注意哦，陷阱在，没有，陷阱一道陷阱，一个井，这是井，口井，所以等一下，真子就从这样爬出来了。今天是讲鬼的，有办法出来吗？好，请问你当年是被怎么样的陷阱？冤死，有这种感觉，冤死。过年上班薪水没有 double， 难道工读生就没有人权吗？哎，怎么会这样呢？好坏啊！干嘛这样？狗狗什么星座？射手座。什么血型 ？B 型。OK， 哦哦，现在还是学生吗？对，现在学生那就不要报三维了，32124，那就报，哦，因为他不是学生，他可以报，是，哦，您现在是在科大，对，工程工业管理系，对，工管系，工管系，可是工管系应该算是很聪明啊，怎么会遇到陷阱呢？那时候还没读大学，哦，高中有，对，大学的前一个暑假，真的辛苦，那你是没有被分两倍哦。就是正常不是会 double 吗？然后还是过年那段期间，至少加一点吧。都没有，就只有开工的时候给一个红包，小红包600块。哎呦，这真的是你要看什么店？对啊，你是在哪里？什么店？会不会是服饰店？哦，服饰店生意不好，对不对？服饰店生意还蛮好的，这没道理。那大家拿到。生意好，照理说应该要那个生意好，本老板抠啊，对不对？是这样吧？对，是不好哦。然后你班也被调来调去，什么意思啊？就是因为攻读时间是比较 free 的嘛，就是他会排你几点到几点，嗯，然后可能就是下午5点到8点，然后如果后面没有人的话，就说你可以先回家了，就不用闭店。哎，我觉得这个合理耶，因为他们你是攻读嘛，嗯，他但是对啊，人多的时候需要你帮忙啊，对，这个还算合理啊。可是问题是他要骑一个小时车去。骑4个小时车，就比如说你每天固定，比如每天固定5点到8点，对，固定 OK， 4个小时，对。他有时候就没有，有时候有，就是突然想要用你就用你啊，真的，差不多，因为我家里市区比较远。哦，你是哪里人？台中。台中哪里？台中。大理。哦，大理。住哪里？花莲。花莲骑一个小时也骑不到。那他在花莲应征就好，他干嘛跑去台中应征？还要流行哦。不，你说正职的跟 part time 的差别很大，为什么？正职的话就会应该算是跟老板比较好，但我们也没有不好，就只是可能他们聚餐的时候，他们只会找正职，像春酒就只有正职去参加，工读连问工读生就没有。对。那但是你觉得不受尊重吗？就觉得大家表面都好好的，为什么就吃个饭而已，对不对？对，去楼下买两碗面，快点。对啊，因为你攻读嘛，对啊，你就没有一个固定一个正职的身份在。那因为正职他是跟这间店就是共存网，对啊，对。那老板他在用的，那当然就是觉得你是临时，他说不定你隔天马上就不做了，或者你突然就不来了，所以他就不会把那么多的那个重点什么摆在你身上，或者是福利加的很好，对啊。可是，他又被弄，怎么了啊？就前两天他要离职，哎，你不要走嘛，这个对不对？是。然后过两天又叫你走，因为他前面就是。排班都排很奇怪，我也不太想做，就说就是因为我要上大学，可能没有那么多时间，我要先走。可是他要说他就是找不到人，叫我不要走。就过几天又说，哎，你做到明天就好了，可以不用再去了。啊，因为找到人了，找到人了，一出一定是找到人。这个就是怎么样？因为找到钱，他是缓兵之计。对，因为你先讲你不干了嘛。他临时找不到，临时找不到人，不要走，不要走，然后还要留自备案，被炸，我赶紧给我好。忘恩负义在，我打那是敢告你？对啦，好佳哉，春酒没有去叫伊去，你看，你敢讲讲咩叫春酒？因为春酒万一去，你抽到最大奖，他们会气死，被杀掉。他们也没有抽奖。哦，等老板抽到怎样？满金，少给你都有在算的。对啊，你当过接待员，活动接待员是什么？尾牙的，就是 SG。OK， 对，秋哥，那为什么要背桶子给人家喝酒？因为他们
们是尾牙，他们会吃饭，那也是就是当场到才知道，就要背那个酒桶，很像那个喷射喷射器，像消防队那个啦，不是啦，球场那个球场那个球场那个就是啤酒杯，对，然后就生啤酒杯，生啤酒一边枪啊，啤酒枪一边啤酒，然后就按给他们喝。啊，就直接喷在客人的嘴巴上，就好有喜感。喷在那个杯子上，杯上面。对，头上有一个下这样。所以你本来以为是对吧？哎，美美的正男，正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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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正就是就拿来背着背着，对，继续背。因为他跟先跟你讲，你就不会来了、啊，对啊，也有道理。对啊，那你们经纪公司是怎样？也不是公司，就是跟那个厂商的窗口。哦，就他负责找人，一个阿姨或者是不是阿姨，又是一个，没有你就是阿姨的，手上好不好？阿姨，那你后来在服饰店就是这样子历练之后，你现在很会推荐衣服，就是可能比较会讲一点。哦，来，哦。我们现在张立东要买衣服啊，来，推荐这一件格子衣服，格子衬衫，格子衬衫啊，哦，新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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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标签哦，新的，预备，请开始。这件吗？就是长版的，然后格纹还蛮显瘦的，真的吗？对，而且颜色很显白，你看看，白了两件，穿上看，穿上看，哎，真的吗？穿上看，穿。哎，这材质是什么？因为现在夏天很热。对，它是透气的。透气的，对，哎、呦穿的降伞度。但你我看到你，我就喘不过气。这样你要弄，不要屁。怎么样？穿感觉怎么样？哎是凉感的。对对，凉感又凉感衬衫，你怎么穿的跟老兵一样？现在这么潮吗？我看起来好像从家里逃家出来。没有整理啊？哦，整理好，你要拿，你要整理好，整理一下，整理一下。卷个袖子，哎哎，怎么样？是不是？哎呦，再讲两句嘛，再讲两句。是第一种穿法，第一种穿法，第二种穿法，你可以把它全部扣上。哦，对对对对，没有没有，然后你就说老公今天出去加油。不是，我跟你还有一个穿法很棒，怎么了？怎么样？来，把扣子扣起来，扣子扣起来，扣起来。好，你现在对着镜头讲一句话，那你叫 amigo。Amigo， 哎，老莫，老莫，美威的老莫，第四，这段是什么烂戏？美威的戏，美威老莫都穿这样啊，都这样穿，美威黑帮都这样，哎，真的，对啦，老莫啊，墨西哥啦，墨西哥的最流行的 rap 都是这样的 ，Amigo，Amigo 这样，哎，所以你是这家服饰店的店长，所以卖出去了吗？这卖出去了，这样流行。但我觉得他态度还不错，那你要不要买？不，哎，这可是这个多少钱？六万。这个上面价钱还会再打折，打九五折，七九五折，他才可以打九折给你。才九折，不行啊！那我给你我的烂六折这样。打到八十七折。哈哈哈哈哈！八七折。三立新闻网 YouTube 突破100万订阅，我没得。